这个是纯牛骨髓，大家看一下，里面没有鸡蛋糕是不可能这样的。哎呀，好多天没吃骨髓，真香啊！丢这个挺老半天了，虽然不能多吃，一顿就吃这些正好。家人们，今天吃麻辣牛骨髓，哇，刚出锅的，哇，嗯。太香太过瘾了。
牛骨髓。牛骨髓，
没拍完那个啊，别动。牛骨髓，哎呀，这料汁太好吃了。
牛骨髓。增香啊，牛骨髓。自己做果冻解腻啊。